心静不起染着，安住心不转动。如行舟日岸移，如法不生不起，若风止而破定。心法性行一如，灵修安乐行者，应常作如是观啊！用心好好来体会万法一心嘛，咱一念心嘛，就在念念心法中。世间真多的法啊，其实法种种的名称，听来呢是真复杂。其实呢，该收摄起来呢，无不都是在一念心中。换一句话来讲啊，一切法都是由心起，所以心会当解一切法，只是咱凡夫啊受染着啦。常常甲大家人讲，咱的心亲像一面的大圆镜，真圆的镜，真清楚啊！什么款的境界现前，无不都是照在镜的内底。境界离开啦，回归这面镜的清净。镜本来就是清净，就是因为外面的环境啊，安尼遮盖了这片镜，所以外面啊，各有这境界来时，因为这面镜呢，已经受到尘埃垃圾啦，已经污染伫镜面里，所以外面的境界一来，隔着这个无明啊，所以镜的本身照未清楚外面的境界，道理是同款呐。咱的心就是被染着啊啦，也咱若是心静呢，就不受染着。这个意志坚定，都未受着外面的境界来动摇咱的心境，咱的意志力，未受旁边的人甲咱动摇起啦，还是家己的意志、家己的心境真定，自然啦，旁边的人无法度摇动咱的意志，咱方向还是正确，同款的道理啦。若意志薄弱呢？我信，我有信啊。毋过张三来甲我讲，应该爱往迄个方向才是正确。我嘛相信啦，相信后面呢，就已经对前面的事就摇动啦。你是过来甲咱讲，
张三的方法毋对，应该呢爱用这边来行才对。啊，我嘛信啊，所以张三的方向我阁摇动啦。一回来甲咱污染一处，两回污染二处，那安尼呢？日常的生活有偌呢真多呢，互咱无法度决定，或者是呢，甲咱有运气，咱都已经受污染啦，咱都染着啦。这呢，这是凡夫心啦。咱现在呀，就是要去凡夫，往向圣贤的方向。所以咱的心一定要保持清净，毋通受外面境界来污染咱。所以咱的心要安住，心不转动，心毋通张三李四呀，那安尼甲咱转动去。所以咱要有一个正确方向。如行舟啦，如言语，如法不生不起。那亲像迄个花共款啊，船来来往往，这亲像境界。咱的心亲像花，迄个眼呐。伊这个码头伫咧遮，这个花伫遮，船来靠岸，来来往往真多啊。咱这个花就可以依靠啊。也那是，船啊开啊，船伫咧移动啊，毋是花伫咧移动。这只船啊，伊到底往倒一个所在去呢？船的境界不断啦，就是过山对水路啦，伫咧行，过山景啊，过路的景啊，船还是伫水中行。所以这只船啊，若要会当自在，就是无受迄个外面境界呢，该阻碍着。伊随着迄个境界，境界消退啦，船还是向前行。同款，咱的心。若要譬如一只船，一只船是随着境界，那往前行，境界不动，但是呢，船啊还是会当向伊的目标去啦。凡夫的境界是安尼，咱要移转凡夫的境界。这只船啊，一定呢爱随着水路安尼伫咧行，船啊就无受这个境界该障碍着。境界只不过是一个过程，船呢还是自由向前行。修行者甲安尼共款，船行伫水，岸顶的头前啦，真侪的境界，境界是抛向后壁，
船呢是向前前进，就亲像咱规工安尼呢忙忙碌碌行，咱安尼忙忙碌过去啦，过去的境界都无搁放伫咱的心啦，咱向前清楚的路行过去，这是真正心不受污染，就亲像法啦，不生不起。这只船就是这只船，袂过一个境界，搁带一个境界行，袂啦。爱行遐尼远的路，经过遐尼多的境界，你袂去甲这个境界搁带咧行，这只船自由向前去吼。所以若风止啊，日铺定啦。心法性行一如，船行伫水顶，也若是风平啦，自然就浪静啦。前面周围的水呢，拢真静。船安尼行伫迄个水面里呐，水呢也阁会当照影照着这周围的环境，倒映在迄个水面里。这只船若伫水中啦，水静止的时，什么款的境界，拢会当照伫水面里啦。也若是风起啦。水都摇啊，都有波有浪啊。远远的所在有风，远远的所在水动呢，波都溢来啊，水涌水波都溢来啦。咱若看到近围有波动啦，那咱就知影远远的所在。伫咧起风啦，远远的风一吹，水动啦，就安尼呢波动起来，就水溢过来。风若止啦，波就静落来，静落来呢，境界又是会当显照这周围的境界。所以古早人讲千江有水千江月，同款的道理。只要你水若静啦，天上的月呢，会照伫水面里，不管偌侪江水，都会照天上一个月映在千江水上。所以水呢，就是静，周围的境界呢，都现前啦。咱的心，甲安尼共款，心法啦，这个性是行一如。咱的心性永远拢是共款，无变动啦。不管是伫欢有欢意自身的境界，船离开啦，欢归欢。那船有船本身的境界，船离开欢啦，随着迄个境移，境就已经移对后面去啊。船是向前行。不生不起啦，也不灭吼，就是共款一台船，安尼向前行，无加无减，就是安尼行过啦。甲这个道理若了解啦，咱的心法就会当清楚吼。
各种的物质都有伊的道理伫咧啦。物理有伊的物理啊，咱的身躯还是共款，有咱的生理，这无法度呢，永远定定伫咧显示出了呢无常千变伫咱的身躯，咱拢会当清楚。咱的心也是共款啊，心理上呢，也伫迄个所在，伫咧生住异灭，这就是咱有看到的物质啦，去甲伊推测的道理，伊的生态是安尼。但是呢，真实的道理呢，真实的道理无体无形，咱就是生在这个无体无形啊，这道理中，那随时会当摕来应用。佛陀所说的法，互咱的心去用这个理，互咱了解呢道理永远啦，不生不灭，不增不减嘛。因为伊无形，因为伊伫大空间，伊的大空间呢，来成就呢小物质。你须弥山搁较大，以佛的智慧呢，真理啦，伊一定有斤两可算。互你搁较大、搁较重的物件，一定有斤有两伫咧啦。佛陀会当了解几斤几两伊的重量，咱凡夫都无法度，这已经是超凡夫的量。凡夫啊，迄个了解啊范围真细，也阁是真浅略吼，无法度去体会。亲像囡仔会当摕偌重呢？大人会当举偌重呢？同款的道理啦，咱会当知影讲，咱所体悟的悟性，咱抑阁真微弱啦。佛陀呢，大彻大悟来甲咱教育，互咱会当了解呀心的体态。其实道理呀，永远拢是千古不变啊！也咱呢，凡夫啊，都有昨今仔日的代志，咱抑阁定呢，藏伫心灵啊。记忆是真好，但是呢，咱的记忆啊，好的法未掉伫心灵，却是呢人我是非啊，拢是伫内心灵啊。咱听捌啦，却是呢要受教，好的法，甲咱教育啊，有道理我知啦，但是我抑阁是真执着呢，我就是无要受教。这就是凡夫的顽固，真顽固啊！这就是凡夫的烦恼无明，迄个无明也无法度通移去。迄只船靠岸，一直伫岸面未开顶重。岸这个船啊，定啊靠伫岸面啊，拢无去甲顶重啦。年久月深，这只船就开袂顶重。同款的道理，本来呢，伊就会当随时开离开。
咱若听法，咱随时都会当知影，这是烦恼，这是无明，咱毋通搁伫遮执着啦，起烦恼，起无明，毋通，咱爱赶紧甩移离开啦，即种的是非境界，却是咱都无愿意咧。敢若知影，这真多的宝物啊，从这个码头港口伫咧进出，咱嘛知影，这拢总是有宝物伫咧，也嘛有真多呢歹不法的物件，嘛从这个码头港口出去，到底呢，咱会晓选择宝物来装伫船顶吗？装好啦，咱是毋是爱赶紧离开这种是非地？会晓要装这个宝，却是呢，船毋肯开震动，也阁是伫这个是非地，同款的道理啦。这咱凡夫啊，都亲像迄只船靠伫码头，无定着宝物毋装，装一寡呢粪扫，装一寡毒品啊，嘛无定着啊。伫迄个是非地，伫咧无益，嘛有安尼嘛无定着啊。所以咱爱真谨慎用心啦，爱相信咱。爱心爱静，毋通受污染。咱爱安住心，不转动。咱的心毋通张三李四来转动咱的心啊！无明烦恼惹了满心烦恼，搁再呢如行舟咱譬如船啊，咱爱离开这个循环呢，咱才有法度呢，随着水路向前行。随水路向前行，咱会当看到真多的境界，但是不受境界来污染咱。这呢，就亲像一只船啊，同款是一只船向前伫咧行，所以无有甲这个境界呢染着啦，伫这个船的面顶咧。所以这船随着清净的水路行，外面若有波来，咱就知影前面有风啦，波浪大啦，咱来安怎撇开啊？咱会当清楚所以咱的心性啦，甲船共款啦。咱会当行在安尼的境界上啦，咱会当保得咱平安。知影讲出去的路是毋是有风影啊？无，若知影有风影啦，咱就爱小撇一下，等候风止啦、铺定啦，回归呢，这只船啊，会当向前行的路，亲像心甲法、船甲水共款啊，这还是会当平顺向前行。咱若会当安尼啦，灵修安乐行者，那就是应常作如是观。咱来定定安尼去甲伊观想咱是要做靠岸伫真复杂的岸顶呢，或者是咱要做一个逍遥自在啊，不生不灭，一只勇健的船，行伫水路安全呢？这是爱看咱是毋是方向清楚也无啦。方向清楚，
灵修安乐行者，那应常作如是观，爱体会，爱去了解啦。所以咱爱奉誓愿坚定，菩萨爱奉誓愿啦，修习六度万行入灵群啦，就亲像迄只船，会当真顺利啦，过真多的境界，而不受境界呢，甲咱染着着吼。那既然会当离幻啦，就爱真清净向前行。离诸烦恼啦，会迷惑吼。那以一切法不生啊，痴着的心，笃定啦的法啦，就是安尼。那清净心啦，保持好，唔通有痴着吼。那一切法不生痴着的心，亲像迄只船。无受境界染着着，安尼叫做心静啦，即保持咱的心真清净。就亲像咱都有讲过去咯，一切诸法空无所有，咱已经证明解释过啦，解释过了，咱真正。爱用心用伫呢，咱心不受环境来污染咱的心吼。那所以接落来呢，一切诸法空无所有，无有相处啦，亦无起灭，是名智者所亲近处。这咱爱好好用心啦，心爱住在倒一个所在，其实呢，心无所住着啦。世间一切的法啦，都是在生灭迁流中。咱凡夫面对的世间啦，就是安尼一切这个。世间凡夫的法啦，总是呢生灭迁流啦。伫法术的内底，都安尼讲，咱凡夫的心境啦，一念的中间，其实呢不断啦，这短暂的时间内底啦，就外面啦，甲咱体内的境界呢，无不都是伫咧生灭迁流。无定啦，吼，那什么时间呢？极短暂的时间，刹那不住啦，谓之无常。咱的心啊，咱的生理，咱的心理啦，外面的物理啦，都是伫刹那中伫咧迁变。拄则我出来，天也未正光呢，
即嘛伫即个所在，天大光啊啦！这就是什么时阵伫咧千变，咱毋知影，不知觉中啊！伊的变化呢是真紧啦。伊讲一念间，那就90刹那。一念间，咱敢若起一念，我想要讲即字，我看到即字，我要读即字，敢若即个心甲迄个字接触一念，认识即个字，其实是毋是真紧呢？足紧的啊！面前看到即字一，那目睭接触到，心就知影一，那遮尔紧啊！确实呢，即一念的内底，迄个变化千流啦，都有90刹那，遮尔正快速啦！而且呢，一刹那中啦，都有900的生命，有900处的生命，咱心念已经是真短暂嘛。咱一念心啊，亲像伫咧现一张纸，遐尼真紧快哦。确实呢，伊都有90刹那。咱若手咧现纸，甲即卖现在机器呢，伫咧算钞票，迄种的现法啦，都无共啊。咱咧算银票，看了因咧算，都是安尼点开，安尼伫咧算。其实呢，去甲放喺机器里，啪啪啪啪伫入去，所以啊，即个手伫咧算的，甲迄个机器伫咧算都无共。咱人的心念，甲外面的境界，迄个念啦，甲外面伫咧接触，浮起一念，即个中间都有90刹那。那伫迄个90刹那的中间，每一刹那都有900处的变迁，可见啊，这个变化呢是安怎？咱拢无感觉呢。咱人一世人啊，会老化，细汉甲老，咱哪会拢毋知影呢？是倒一个时阵呢？久啊，咱就知影啊，囡仔较大汉啊呢。咱坐岁啊呢，老化啦，这都要过一段时间才有感觉呢。但是呢，伊的变化真紧，都已经伫咧变去啊，生灭啊，新陈代谢。咱一天偌济呼吸、呼吸，敢若呼出去的有2万外处。咱伫咧喘气，咱无感觉；呼出去的是2万外处，吸来的呢，当然嘛2万外处啊。第86400秒啊，呼吸间呐，出甲入都有4万外处。想看，快速，前院长讲气泡啦，迄个气泡。好是算亿的，毋是算万的啊！所以咱几工前所伫咧讲，须弥山啊的重量，斤两的重量，那亲像安尼来分析啦，毋是无可能。佛陀的智慧，那现在的数学，现在的生理。认真去甲伊分析啦，拢算会出来。这是伫时间内啦，遮尔正短暂，刹那刹那呢，安尼伫咧世间所有的物质，都是安尼千变过去。所以一刹那无常啦，那刹那刹那的生啊、住啊、变灭。变化，这就是伫
刹那刹那间，一刹那900次的变迁呐！咱伫生死缘灭无不都是呢，伫这刹那刹那中呐，真快速，一刹那900次的变迁，安尼伫咧过哦，拢是伫生死缘灭啦，伫咱的心念里，所以伊不知不觉啦，伫遮尔紧快的无常伫咧过啦，好念伊天光，念伊中昼，念伊暗，所以刹那刹那生灭变化中，就是安尼伫咧过，所以常俗啦，无常，安尼呢，常俗啊，伫生死缘灭的思想中。时间是安尼刹那过，那思想啦，生住坏空，生老病死，这呢，拢是伫时间，甲伫形象呢，伫咧变迁啦。这叫做道理，道理就是安尼伫咧过啊。所以咱爱好好。真用心去认识这个道理啦，拢总认识来呢，这叫做智慧啦。也若无呢，就是干那常识而已，爱智慧，促进呢，该会当好分析遮尔多啊。不管是时间体相，咱拢会当真清楚吼。认清了，咱就知影。人生无常啊，常不相助啦，生灭啦，的生死啦，这拢是真正常吼。所以讲，一切法本非断见相见，有为无为定吼。那但以颠倒啦。这就是咱安尼伫咧颠倒过，一切法咱也拢清楚啦。本来呢，都无有啥物断见啦，一了百了，哪有可能一了百了呢？还是不断伫咧循环啦。一世人啦，你的祖宗呢，延伸到后世去啊，哪有可能呢？安尼一了百了呢？所以咱爱知影。讲常，哪有常呢？一天的时间啊，千变万化啦，这都是无常，本来就是无常，时间无常，常无常啊！是啊，咱家己不觉知啊，所以咱不应该有断见，也不应该有常的见解。所以有为无为。一切有作为啊，是咱爱好好选择，该做的做，不该做唔通做。那咱应该爱清楚啦，修行者的生活，咱爱好好定定守本分啦。所以有为法，这是咱的本分，回归到无为法，所有的道理爱清楚。免执着啦，这咱拢即几工所讲的话啊，所以但以颠倒，
凡夫就是干那要安尼颠倒啦，不只是颠倒，妄想分别，咱就是安尼一直呢绕伫吼，定伫即个妄想的境界里吼，所以惹来真侪烦恼啦，是有是无啦，到底有无？敢若定伫迄个所在咱道理清楚啦，咱应该都爱定住这个道理，唔通混淆不清吼。所以咱知影的代志，咱知，咱就用伫有益人生啦。唔通知其实呢，虽然咱看起来真牛哦，真有知识哦。真会晓带人哦，安尼呢，干那一点呢定，逐个人学咯，就起妄想起妄念，就是妄念自大啦。唔知影讲吼，咱有真侪代志，咱唔知，咱行未通的代志，唔是逐项咱拢知，咱会当知，才只是呢一点呢定。天地之间世界遮尔大，须弥山呢，讲是世界上悬，嘛是呢，天地间占一点尔，伊才是伫尼泊尔的一座大山而已所以咱人是真渺小啦，所以唔通呢颠倒妄想啦，也唔通呢安尼有无啦。拢总自己袂记哩了家己，所以不知竟不知非有非无，咱拢总唔知吼。定伫不知为知，这叫做大妄语吼。大妄语呢，就是安尼伫咧传唔对的代志，安尼传来变是非啦。就变诽谤等等啦，这拢总唔对吼，咱爱真小心。所以非实非虚啦，无生无灭啦，其实呢，世间一切呢，无实啦，无的代志就唔通讲，要讲的爱讲准的对的代志，开口动舌无不是业这咱拢爱真谨慎吼，所以人间咱爱保持心的平静，非实非虚啦，莫遐尼认真，莫遐计较啦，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其实呢，回归道理，那就是无为法啦。何必呢？遐尼计较呢？所以无生无灭啦。其实呢，拄则讲的生灭相是生灭，遐尼真紧快咱道理啦。其实是无生无灭，有生有灭啦。那有形有相，迄拢总是无常啦。那有常呢，它就是无生无灭，天地虚空之大，伊无受着讲时间来影响，也无受着讲形象来影响，这就是大空间、大宇宙间这不管你天地安怎变化，大空间还是大空间，这真空真空的内底有伊的微妙的道理，所以真空妙有所以伊非实非虚，无生无灭啦。所以究竟平等，因为一切皆空，所以伊平等啦。若实意实未受未了其实意识咱也未真透彻了解啦，就不可言知。伫咱的意识内底，若无真清楚啦，
敢若听到的话，咱就开始传，安尼也毋对吼。咱捌一点咱就毋通自大，感觉讲我逐项拢捌啦。世间爱捌的代志，还佫真多啦，毋知呢，还佫足多啦。所以呢，咱毋通伫意识的内底未受未了，家己也未感受着，也未透彻了悟着，咱就毋通讲遮个我拢知啦。所以呢，是名不知，安尼叫做不知正面呢。不知咱就是毋知，就是讲毋知嘛。不知为不知是知呀，茫然不知，这就是咱毋知，咱就讲毋知。咱若知呢，咱才通讲我知，我感受着，我亲身做着，所以确定我知。这呢，咱法嘛是安尼啊。咱有做着，咱就甲因讲，这是真实法。咱还未做着，这是如是我闻，我听到的。听到的呢是真理，我甲你分享。虽然我做还未到，但是真理是安尼讲。咱共同呢体验，咱共同来身体力行。这呢就是家己知，带人斗阵行，入人群啦，这叫做菩萨。菩萨的过程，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呀。所以咱来坚持认真受持法所以一切诸法空无所有。经文的内底安尼讲。一切诸法呢，就是五蕴、十二力、十八界，这应该大家人听过啊。十二力呢，那就是眼耳鼻舌身意那对外面的境界呢，色、香味、触、法等等啦，这呢十二力，你眼去入迄个境界入咱的眼识等等，这呢叫做十二力十八界就是根、尘、识。咱有六根，外面有六尘，咱的内心有六识3、6、18叫做十八界啦。所以世间诸法呢，及出世间世间法，甲出世间法都有四谛12缘这当中是互咱知影安怎来人间，人间是苦等等啦，都爱行六度万行法，透彻了解入心。咱身体力行，行伫人群中，而不受人群甲咱污染去。这呢，就是咱爱行六度行就是84000多罗尼文多罗尼文是种一切法，持一切善，这就是84000的法就是对菩萨爱入人群中的方法就是种一切法，持一切善，回归伫84000法
所以戒色空寂，虽然用这多法啊，其实呢，对菩萨的心境，他还是亲像虚空共款呐。伊会当让一切法啊，在人群中不受污染，所以戒色空寂吼，伫内心境啦，就是空寂无受污染的啦，本无所有啊，就是拢总无啦，空无所有，叫做有为法空，无有相助，亦无起灭，就是无相助，无起灭啦。这个道理呢，就是咱爱知影无为法吼，咱已经对法的内底透彻了解呀，都无相助啊，也无有起灭啦。道理咱拢爱真清楚。虽然咱伫人群中，伫咧六度万行啦，总一切善伫咧做有为啦，但是咱的内心爱真清楚吼。那无为法吼，爱清楚，小乘的三种啦，说色性灭吼，那有这个色性灭的法啦，那性是真常，就是讲这个性是真常的，那色性两分啦，这一常一灭，这就是小乘法。所伫咧讲的法啦，就是讲这个性定定伫咧世间一切都是用伊灭吼，那伊要断除啦，世间一切法，所以伊爱独善其身啦，爱灭掉了呢世间啦一切呢的烦恼无明，爱就是独善伫家己常有的涅槃，他认为是安尼。大乘者呢，就是空即是色，那么无有相助。这个空啦，其实呢，就是世间所有的一切。为什么咱要修行？就是世间有一切嘛，所以咱才都爱去修行啊。所以伫这个空幻的内底，有遮尼真多苦啊！有遮尼真多因缘和合啊，这叫做法啦。这个法就是伫色中啊。这个色中呢，甲法的空呢是合起来的，所以空即是色啊，无有相助。这个法就是伫安尼的生灭法中啊，这就是循环呐。这循环的法就是安尼。那色即是空啦，又无起灭啦。这色就是安尼，是空，无啥物起，无啥物灭，这是平常的循环。这是甲小乘啦，不同小乘二边之见吼，无极端啦，无有讲吼，我要取得清净，所以我拢无要颠动。也无讲吼，世间真污染，所以我无要入去，无安尼的观念。大乘就是伫污染中，才是需要呢，爱去净化。所以这是循环，这是自然法则，爱去净化。所以呢，
都无小性人这种利边啦的执着吼，空色不二啦，即是圆，即是常吼，即是圆，即是常的哈，在圆满啦的修行的方法，是名啊，智者所亲近处。智者有智慧的人，所要去亲近的这个法啦，会当安乐行，咱会当为人群付出，咱呢家己会当真安乐吼。那如是解了啦，不对愚痴啦，名为智者所亲近处啦。这就是咱要修行的目标。所以修菩萨行者，戒行清净，身口无过。咱身甲口呢，定定戒伫咱的身心呢，凡有智之人啊，那嬉傲赞叹啦，而不非自呀。咱赞叹大家人，成就大家人，成就道业吼。咱要度人，啊，互人呢就归道，毋通去诽谤。所以讲修行，家己爱成就，嘛都爱成就他人啊。所以咱家己的身躯爱守戒，咱毋通去诽谤别人的错吼。是非分清楚，安尼呢，才是真智慧者修行呢，才会当安乐行。咱来时时多用心。